果你要真的需要沟通的话，你可以去找跟家里人沟通，不要。那等一下好了，等再解决。授权在上面发表的同学，看到谁讲话可以用手指他，然后请他出去，好不好？真的。就是看到谁在讲话，就是他出去。好，如果你有心情，有录了吗？有。这边。他麦克风在哪？那怎么怎么接？就是讲。等你讲完。对。好，老师、同学，大家好，我们是第十五组。小姐姿色不错嘛，那我们这一组的成员是由三名资工系的同学跟一个社工系的同学组成的，那我们队名原因也是出自于此啦。那么然后我是张廷瑞，然后他是郑仁顺，这边这个是李彦佑，然后这个是张国林。那我们想要比较讨论的是一些关于远距诊疗的一些服务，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想法呢？原因有两个，第一个，那个台湾的社工很多时候都会需要带一些行动不便的老人或者是身心障碍者去看诊看病，但这样的病患通常看病都是相当费工且耗时的，那么藉由改善这样的服务，那希望可以让他们的可以更方便更快速的帮助他们完成他们的工作。那么第二个原因就是因为大家也都知道台湾的健保世界有名，那可是这样的制度也让台湾的健保年年亏损，造成很多医疗资源的浪费，藉由远距诊疗的发展，希望可以让那个就是减少医疗资源，就是减少医疗支出，那么，所以我们才会就往这个方向来讨论。那么接下来给下一位同学讲那个，就是远距诊疗的概念。那么我现在要说的是我们这一组远距诊疗的概念。那其实，各位在座很多都是资工系的同学，那其实远距诊疗简单的来说，就是医生在荧幕的另外一端，然后利用资讯通讯的科技，然后来服务一些偏远地区或是行动不便的病患。那其实这就是远距诊疗。那远距诊疗的推出，其实是为了要弥补医疗资源的不足，然后节省时间和成本，然后并且要将医疗资源做最有效的整合。那这边其实远距诊疗最普遍的地方，大概是在美国那种国土比较大的地方，他们每一个地方不一定会有很完整的医疗中心，或者是很多医疗资源可以使用。那他们就可以利用远距诊疗的方式，在家里可以做比较立即和及时的诊疗。那其实我们远距医疗在台湾的状况，其实目前推广还不是很盛行。那大家也比较少听到这个方面，那会这样的原因其实有几个。其实在台湾的话，因为我们国土比较小，那我们的医疗资源其实很普遍，就是你可以转过一个街角就看到有医院啊，有诊所，就连辅大自己也都要有医院有诊所了。然后再来一个是目前台湾对于远距诊疗的法律还不完善，然后甚至有一些就是不太允许的部分。然后再来的话是硬体设施的不足，可能我们目前的话还有一些，就是长辈在家里是没有电脑，或是没有这些应有的设备的，或甚至是就是他没有办法操作电脑，或是主要照顾者也没有那么熟悉要怎么使用电脑去开启这个远距服务的状况。那我们就是分析一下目前的远距诊疗的优缺。那其他的优点的话，可以节省时间和金钱，然后就是如果你是行动不便的患者的话，其实可以节省掉很多照顾者要带你去医院的时间，或者是你要搭乘计程车的费用。然后再第二个是可以避免医疗资源的浪费。那这一块我们主要是针对老人的部分，因为很多老人其实要
觉得自己要看到医生，然后要吃药才会有安心的感觉。那么如果说可以利用这一块的话，可以避免一些健保上的浪费。然后再一个是可以更及时和更容易获得专业的护理。那这个前提当然是要建立在大家要会使用这个软体的部分上。那如果你会使用的话，请你只要点一个按键，然后开启视讯镜头，你就可以获得医生或者是护理师的一些协助和专业的建议。那这样的话也可以让你因为更方便的可以去了解自己的状况，所以你可以早期的知道自己会不会有什么样的状况，会不会需要再去大医院去看医生，或者是你提早知道自己有什么样的状况的话，你也可以为自己做一些决定。那再一个是，其实是以一个社工还蛮重要的概念来说的话，就是你可以待在自己的家里，有家人陪伴你，然后待在家住家附近，那也有邻居可以陪伴你，而不会自己孤零零的一个人在病床上。那缺点的话，就是刚刚说的，一定要有训练过的人员，然后再是要一定等级的硬体设备。那目前的话，它因为视讯镜头还没有那么的完善，所以它还会有一些缺少面对面的互动，或者是摄影机画素不够的问题。那我们想改善的话，主要是想要以台湾改善适合台湾用的状况来说，就是刚刚说的，就是老人都需要有安全感的问题，所以说我们会建议说，远距医疗照护服务的话，可以提供视讯的方式，然后可以促进医病之间的互动，然后借此提升病患的信任感。那再来也有提到说，可以就是结合免费的 Skype 的软体，然后用 Facebook 或 Twitter 之类的社群网站，然后让这个完善这个服务更完善。那我们还有想到的是说，我们可以扩大我们的服务对象和范围，因为其实目前的话，这个服务基本上只站在在国外的话，只有用在就是住在偏远地区的民众。那我们是觉得，如果要适合台湾的话，其实就是要适用于老人，然后行动不便的居民，然后还有偏远地区的居民。那我们还可以增设一些服务的话，就像是心理咨询服务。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台湾的身障人口其实人数还蛮多的，大概有100多万。那其实这可以告诉我们，其实如果说他们都要搭乘计程车，或者是需要照顾者的话，其实会多耗费多少的金钱和时间。那再来是，由于台湾老年人口一直上涨，然后又是少子化的趋势。所以其实我们有这个服务的话，然后尤其我们现在这一辈的话，又有自己的，又比较了解电脑和这一类的设备的话，其实如果有这个服务的话，可以其实也是受益者，也是我们。好，我们现在换下一位同学。好，大家好。这音量可以吗？我要介绍的部分是比较的部分，我们整理出两个服务，第一个叫 Airstream Patient Monitoring， 第二个是台湾医院。S3 它是一个那个医疗专用的 APP， 它可以整合病人的资料，然后传给住院的医生，给他让他清楚了解病人的现况。啊，台湾医院是一个算规模还蛮完整的一个医疗平台，它是一个卫生署创建的架设一个平台，它功能非常的多这样。然后这就是 Air Patient Monitor 的那个界面这样，这是它打开的图。大家可以测量病人 的那个各种资料，像这个测量他的脉搏、他的体温啊，还有他的年心电图都有。他是靠着那个医院里面有些专业的仪器，就有点类似物联网的概念。他是每个仪器都有配有网路，然后就可以传送即时的资料给那个 APP 做整理，这样就是把每个比较难阅读的资料一起比较，然后一起整合，然后给医生及时观看，不用在医院就可以看到这些资料，就是在不，因为医生总要休息嘛，我们医生可以在吃饭或者回在家里的时候，就可以及时看到病人那个状况，就可以紧急做一些应变，比如说可能心电图有什么变化，就可以通知医院的护士做一些赶快的应变处理，对。